歡迎收聽。今天呢，咱們要一起聊一個，怎麼說呢？一個特別敏感也特別個人化的話題。咱們這次看的這些材料，核心都在問一個問題：基督徒可以離婚嗎？是的，我知道，對你來說，這可能只是一個神學上的好奇，但對有些人來說，這個問題就太扎心了，直接關係到他們自己的痛苦、迷茫，或者說一個讓他們徹夜難眠的決定。對，所以我們今天想做的，不是給你一個冰冷的答案，更不是要評判任何人的故事。沒錯，我們想陪你一起走一條很多人覺得充滿矛盾和困惑的路，試着去理解這些材料裡說的上帝的心意，而不僅僅是上帝的規定。有一句話我覺得特別適合作為我們今天探討的起點。他說，在討論離婚之前，我們需要記住，上帝首先看到的是人，然後才是問題。這句話真的一下子就把整個基調都定下來了，是吧？而且咱们得明白一件事，會問出這個問題的人，往往不是那些想要挑戰規則、故意叛逆的人啊。恰恰相反，就像咱們看的分析裡指出的，他們常常是那些渴望忠誠，但內心正在流血的人。哇，這個描述很觸動人。是啊。這就點出了一個特別真實的困境，很多人感覺自己被夾在了對上帝的忠誠和個人情感的生存之間，動彈不得。他們可能在一個很不健康的關係裡苦苦支撐，就是因為害怕被別人看作是靈性上的失敗者。所以今天我們聊的其實是在回應一份非常真實、非常沉重的掙扎。說得太對了。那好，既然是走一條路，咱們就從這條路的起點開始吧，那個最理想的藍圖。好的。婚姻初始的設計到底是什麼樣的？我看材料裡追溯到了創世紀，提到了一個核心概念，說婚姻是一種盟約，而不是合同。對，這兩個詞兒有什麼本質區別嗎？區別太大了。這個合同嘛，本質上是利益交換，是如果你做 A， 我就做 B。有條件的。对，它是有條件的，一旦條件不滿足，合同就可能失效。但盟約不一樣，它是一種關係的承諾，基礎是無條件的愛、忠誠和彼此保護。是一種承諾。是的，它更像是在說，無論如何，我都會在你身邊，保護你，對你忠誠。所以你看，上帝對婚姻的願景是極其美好的，這是一個充滿安全感和盼望的理想藍圖。但這也是最關鍵的一點，咱們手裡的材料非常誠實地提醒我們，聖經也很清楚地告訴我們，我們生活在一個破碎的世界。這個破碎的世界很重要。這感覺不是在找借口，而是承認現實。完全正確。承認世界的破碎，不是為了降低標準，而是為了讓我們能用更有同理心的眼光去看待那些在現實中無法達到理想狀態的人和事。是的，這個美好的理想藍圖絕不應該被武器化，變成一根大棒去指責那些在婚姻裡痛苦掙扎的人。千萬不能。恰恰相反，正是因為起點如此美好，當它破碎時，我們才更能體會到其中的痛苦，也才更需要智慧和憐憫。好，那問題就來了，在這個破碎的現實裡，聖經到底是怎麼指引的？我得承認，我一開始讀到耶穌的教導，具體是在馬太福音19章，第一感覺是他對離婚這件事的態度非常非常嚴厲，是吧？對呀，基本上就是不行。這是不是意味着無論多痛苦都得撐下去？這是個非常好的問題，很多人都有跟你一樣的困惑。耶穌的話的確非常堅定，他強烈反對當時社會上那種男人可以隨意休妻的風氣。但如果我們深入去看他說話的上下文，會發現一個關鍵點，他真正關心和指責的是心的剛硬。心的剛硬。對，你想想，在那個時代，一個女人被丈夫隨意拋棄，她會面臨什麼樣的處境？那基本上就是失去了一切。是的，失去了所有的社會地位和經濟保障。所以耶穌的嚴厲其實是在保護弱者，他挑戰的是那些濫用權力、可以輕易傷害和拋棄他人的制度。我明白了。他的矛頭對準的是造成傷害的心硬，而不是那些在傷害中尋求生路的人。所以他是在維護人的尊嚴，而不是在死守一個規則。沒錯。那這就讓我更好奇了，如果連耶穌都這麼強調盟約的神聖性，那像保羅真正在一線建立教會、處理各種雞毛蒜片問題的人，
他是怎麼應對這些複雜情況的？他會直接說不行，耶穌說了絕對不能離，還是說他找到了一些新的角度？哈哈哈，這個問題問到點子上了。保羅的教導就像你在哥林多前書第7章裡看到的，充滿了牧養的智慧和對現實的體察。這麼說，他沒有把理想模型生搬硬套在每個複雜的個案上，他提出了一個非常重要的價值觀，叫和睦，或者翻譯成平安。和睦或者平安，对 ，peace。他的意思是在某些極端情況下，比如一個信徒被不信的配偶執意拋棄，或者在關係中受審持續的無法停止的攪擾和痛苦。那上帝更看重的可能是讓這個人重新獲得內心的平安，而不是讓他在一個充滿折磨的關係裡耗盡生命。這體現了一種在忠誠原則之下寶貴的靈活性。哇，這麼一說我就串起來了。一邊是耶穌強調盟約的神聖性，反對輕易傷害；另一邊是保羅在現實中把人的平安放在一個極高的位置。是的，讀到這裡的時候，我真的停頓了一下。有一句話徹底改變了我對這個問題的看法，它像一個總結，把這兩個方面都包容進來了。哪一句？他說，聖經將離婚視為悲劇，但他從未將離過婚的人視為可以丟棄的 disposable。這句話好像一下子把整個討論的重心都轉移了。是啊，這句話太有力量了。他首先承認了離婚是一場悲劇。對，是悲劇。悲劇意味着這不是一件好事，它充滿了心碎、痛苦和理想的破滅。它不是什麼值得慶祝的解放。但更重要的是後半句，從未將離過婚的人視為可以丟棄的。是。這句話把焦點從評判一個行為的對錯，瞬間轉移到肯定一個人的價值上。他在說，無論你經歷了怎樣的破碎，你的身份、你的尊嚴、你被上帝接納的可能性，是遠遠超越這個悲劇性事件本身的。這是一個充滿了憐憫和尊重的視角。所以，聖經一方面說盟約神聖，另外一方面又在現實中留有餘地。這就難怪在現實生活中，大家會對這個問題有完全不同的看法了。沒錯。我發現咱們看的材料裡總結了3種特別有代表性的觀點，我覺得這能幫助我們理解大家都是怎麼想的。第一種觀點就是最嚴格的，婚姻是終生的，離婚絕非上帝的意願。對，這種觀點非常強調盟約的神聖性和承諾的嚴肅性。它的優點是，它把婚姻的理想狀態放在了最高的位置，鼓勵人們盡一切可能去持守誓言。這本身是好的。這本身是一種非常高貴和值得尊敬的態度，但咱們的材料也立刻給出了一個警告：這個原則絕不能被用來把任何人，特別是女性，捆綁在一個充滿傷害的環境裡。是的，當一個原則的執行會直接導致一個人的身體、精神和情感安全受到持續威脅時，我們就必須非常非常小心，這個原則是不是被誤用甚至武器化了。這就很自然地帶出了第二種觀點，它更像是一種妥協，說在某些特定情況下，離婚可能是允許的。比如材料裡提到的，通常包括虐待、被遺棄或者不忠。是的，這種觀點的力量在於，它承認了現實的破碎，而且把保護和正義放在了優先位置。他認為，當盟約的一方已經用行動，比如暴力、出軌，嚴重破壞了盟約的基礎，那麼保護受害者就成了更重要的事兒。不過，這種觀點也有一個很大的挑戰，就是如何界定。對，這個界限在哪兒？比如，什麼樣的行為算是虐待？冷暴力算嗎？什麼程度的不忠才算？這裡面需要極大的智慧去分辨，而不是把它當做一個借口，草率地為自己想離開的決定辯護。誠實的區分我無法忍受了和我不想忍受了，是需要巨大勇氣的。沒錯。那還有第3種觀點，這個角度感覺又不太一樣，它更多的聚焦於恩典。它的核心是，即使理想破滅，上帝的恩典依然與人同在。這是一種非常有恢復力的視角。他不糾結於我是否符合離婚的條件，而是把眼光投向未來，看向未來。對，他承認破碎已經發生，但堅信破碎不是故事的結局。他相信，無論一個人經歷了怎樣的失敗和痛苦，上帝的恩典都大到足以覆蓋一切，並且能帶領人走向醫治和新的開始。當然，就像材料提醒的，
恩典不是一張可以隨便對待誓言的憑證，它不是說反正上帝會原諒，所以我可以為所欲為，而是在說，即使在我最糟糕、最失敗的境遇裡，上帝依然沒有放棄我。我們來想象一個具體的人，幫你更好地理解。比如一位李太太，她的婚姻裡沒有家暴，丈夫也沒有出軌，但充滿了常年的冷漠、貶低和精神上的忽視，這已經讓她嚴重抑鬱，失去了生活的盼望。好，我們用這3種觀點來看它。第一種觀點可能會鼓勵她，婚姻是神聖的盟約，你要繼續禱告，堅守你的承諾。這可能會給她帶來堅持的力量，也可能會讓她陷入更深的絕望。是的，第二種觀點可能會陷入掙扎，她的情況算虐待嗎？好像沒有明確的證據，這可能會讓她困在定義裡，不斷的自我懷疑。而第3種觀點會告訴她，李太太，你現在正在極大的痛苦中，上帝看見了，無論你最終做什麼決定，他的恩典都與你同在，他關心你的醫治和完整，勝過一切。哇，你看，同一個案例，3個視角會帶來完全不同的感受和指引。所以這3種觀點，強調盟約的、強調例外的和強調恩典的，他們並不是要我們3選1，對嗎？完全不是。更準確地說，他們像3盞不同顏色的探照燈，幫助我們從不同角度照亮一個非常複雜的現實。一個成熟的決定，往往是在這3種視角的張力中做出的。我們既要尊重盟約的神聖，也要看見保護弱者的必要，並且始終相信，無論結果如何，上帝的恩典都在那裡等着我們。聊到這裡，我感覺我們好像一直在規則和例外之間打轉。但接下來，咱們看的這些分析做了一個非常重要的轉換。它引導我們從關注規則本身，轉向去問，這些規則背後的價值到底是什麼？上帝真正關心的到底是什麼？這正是整個探討的核心。這些材料最終指向一個結論：上帝最關心的可能不是我們是否嚴格遵守了某個外在的形式，而是更深層次的東西。比如說，上帝關心的是真相，而不是偽裝。一段表面上看起來很完整，但內部充滿了虛假、痛苦和表演的婚姻，在上帝眼中，可能並不比誠實的面对破碎更有價值。他還關心安全，而不是對傷害的無盡忍耐。絕對的，上帝更關心人的內心，那個真實、脆弱、會痛苦的心，而不是我們在公共面前努力維持的那个好基督徒的形象。是的，以及他關心修復的可能性。這裡說的修復，不僅是修復關係，也包括修復一個破碎的人。上帝的願意眼永遠是朝向生命和健康的，無論是關係的生命，還是個體的生命。哇，說到這裡，有一句話真的像一道光一樣照了進來，我想我們都需要仔細體會一下。他說，有時候最忠誠的選擇，並非最容易的那個，而是那個能終止持續性傷害的選擇。這個說法簡直是顛覆性的。它完全顛覆了我們對忠誠的傳統理解，對吧？是的，我們通常認為忠誠就是留下，就是堅持到底。但這句話大膽地提出，在某些情況下，真正的忠誠，無論是對上帝、對自己，還是對那個我們曾經承諾要愛護的人，恰恰是做出那個能夠終止持續性傷害的決定。這可能意味着勇敢地設立界限，甚至可能意味着離開。這個視角把保護生命，那個會呼吸、會流淚的生命，放在了維繫一個制度形式之上，這需要難以想象的勇氣和智慧。聽完所有這些，你可能和我一樣，感覺腦子裡更複雜了，但心裡好像也更清楚了。清楚的是，這些材料並沒有給出一個簡單的可以或不可以的答案。他也確實不打算給，因為他處理的不是一個數學問題，而是一個生命問題。他更強調的是一個個人化的分辨過程。有一句話說的特別好，聖經給我們的是指南針，而不是 GPS 腦導。分辨力、導購、明智的忠告和時間都至關重要。指南針而不是 GPS。對，這意味着面對這麼重大的決定，不可能有一個放之四海而皆準的公式，它需要你走入一個過程，而不是尋找一個按鈕。是的，所以與其給你一個答案，我們不如把材料裡提到的幾個反思性問題留給你。你可以把它們當作工具，在安靜的時候問問自己。第一個問題是，
我現在的選擇是出於恐懼，還是出於信心？我這個問題非常深刻，恐懼的力量太大了。是啊，你可能會因為害怕未來，害怕別人的眼光，害怕孤獨，而選擇留在一段糟糕的關係裡；也可能因為害怕面對衝突，害怕解決難題，而選擇倉促離開。而信心是什麼？信心是相信，無論你最終走向何方，只要你是真誠地尋求智慧和指引，上帝都會與你同在。他有能力在你選擇的道路上為你開出一條路來。第二個問題，我的選擇是在保護生命嗎？我自己的生命還是他人的生命？這個問題把我們瞬間拉回到了最核心的價值上。它要求你誠實地評估你當下的處境和未來的選擇是否在促進生命、健康和安全。不只是身體上的。對，不僅包括身體上的安全，更包括情感上和精神上的健康。一個讓你慢慢枯萎、失去自我的環境，真的在保護生命嗎？這個問題很尖銳，但必須問。最後一個問題，在此刻，我真正需要的是上帝的智慧，而不僅是一個簡單的答案。這其實是在邀請你放下對一個正確答案的執念，轉而去擁抱一個尋求智慧的過程。簡單的答案總是很誘人，因為它能讓我們快速擺脫不確定性的焦慮。但複雜的生命需要的是智慧，而尋求智慧就意味着你願意花時間，願意傾聽，願意尋求幫助，願意在迷霧中牽着上帝的手慢慢往前走。在這些思考的最後，有一句安慰和保證，我想直接在這裡分享給你，請你收下。無論你此刻正處在人生的哪個季節，上帝都沒有拋棄你，你的故事也還沒有結束。這是一個充滿盼望的宣告。他在告訴你，無論你正在經歷離婚的痛苦，還是在掙扎的婚姻中感到絕望，這都不是你人生的終點，更不是你身份的全部。對，在上帝的眼中，你的故事能再繼續，醫治、救贖和新的開始，永遠都是可能的。今天我們一起深入探討了這個沉重但極為重要的話題，希望這次的梳理能為你帶來一些方向和啟發，而不是一個冰冷的結論。最後，我想引用結尾的一段核心思想來作結。他說，福音書講述的不是完美婚姻的故事，而是一位信實的上帝如何以憐憫之心與破碎之人相遇的故事。這正是福音最美的地方。最後有一段祝福的話，我想把它直接送給你。願上帝在答案難尋之處賜予你智慧，在決定沉重之時賜予你平安，在你前行的每一步都賜予你恩典。在我們結束之前，留給你一個可以繼續思索的問題：當一個制度，無論是婚姻還是其他，它的維繫與保護生命這更核心的價值發生衝突時，我們應該如何重新理解忠誠的真正含義？這個問題我們今天討論的材料沒有直接回答，但它觸及了所有討論的核心，值得我們每個人在自己的生命裡深深的思考